是你爸爸。喂。什么时候回家？我最近几个月都有安排了。什么工作呀？连家都没时间回，成天做什么明星吧？告诉你，老苏家就没有这个命。我已经出道了。什么出不出道？整天在新闻上弄一些乱七八糟的事情，你不嫌丢人呐？我以前不知名的时候，你嫌我丢人；红了，你还是嫌我丢人。反正怎么你都不会满意。你不瞎折腾，我就很满意了。我托人帮你找了个事做啊，县幼儿园的老师，正经工作。我不会回去的。我找了多少关系你知不知道？必须给我回来，别在外面瞎折腾了，给我们老苏家丢尽了脸。监控只有七天，而且并没有拍到他家，锁是不可能有问题的。房间仔细找过了吗？我找了，什么都没有发现。那会在哪儿呢？难道出去了？但是没有拍到啊。那饿了吧？要不要一起出去吃个饭？这都什么时候了？现在锁的问题悬而未决，你们既然来了就应该负责到底。你是一个律师，思维这么不缜密。我是个锁匠，我只对我的锁负责。现在不就是你的锁出了问题才有人进了房间吗？有人闯进来就一定是我的锁有问题吗？所以我们现在出去吃个饭商量一下。小月，我们还是报警吧，看来是指望不上他们。不能报警。家里呢，我们都已经检查过了，没有任何异常。一定是苏小姐你自己工作太忙了，产生了一些心理压力。所以我们一起出去吃个饭，放松一下，回来就都好了。帮我订一间套房，现在，谢谢。就按照你说的来吧，我再相信你一次。小月，这样真的没有问题吗？我也没有别的办法，再试试看吧。这是我的名片，你有什么需要随时可以给我打电话。
上次你们公演的时候，你跳的舞很棒哎。你有看过我们演出吗？哦，我在网上刷到过。没想到，现实生活中的我是这样的吧？怎么说呢？确实有点不一样。哪儿不一样？舞台上的你，是个闪闪发光的小公主，漂亮的，有些不真实。我有时候会想，像你这样的女生，在生活中应该没有烦恼吧？那些都是公司包装出来的人设，其实我也没有那么光鲜亮丽。但我感觉你更真实了。这种事情放在谁身上都会难受的。如果是放在我身上，我都不知道要怎样去应对。你真的已经很棒了。其实，我更希望你不要承受这么多。我希望你可以像个小女生一样，好好拥有安静的自己想要的生活。对不起，对不起，我不是想让你哭的，我。谢谢你。都市里每个人都扮演着不同的角色，他们看上去也许很快乐，但可能也很孤单。喂妈，你吓我一跳。一直不接电话，你干嘛去了？我手机没电了，刚充上电呢。不是说好手机没电之前赶紧给我发个信息吗？也不说一声。知道知道，但这个我真没法保证，我又不是充电宝。这孩子最近缺钱吗？哎，够用了，下周就发工资了。哦，对了妈，我问你个事儿。你见过那种就是不是开在路边，是开在那种小洋楼里的锁铺吗？那有啥稀奇的？这活干得好，那漂亮点不是更好吗？也是。哎呀，不跟你说了，你爸在催我做饭了，因为一直担心你，我跟你爸还没吃饭呢。你也赶紧吃吧啊。行，我知道了，挂了。今后的日子可怎么过呀？今天还把人家一个眼镜给弄坏了。哎，他到底藏在哪儿了呢？你说他怎么进去的？他一定还在房间里。在房间里？那为什么我们找不到他呢？早，锻炼呢。啊，您小心腰啊。没事没事，队长。
你是咱们社区新来的那个法律援助律师吧？嗯，对，警官你好，我是俊浩律师事务所的实习律师随意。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我等等有事儿没来。听说我们来了一个新的援助律师，是你吧？哦，对，是我。你好，我是俊浩律师事务所的实习律师随意。你好，你好，你好。你是陈小媛？啊。你们好，我是咱们社区派出所新来的警员，我叫贾小果。贾小果，我叫陈小媛。随意，名字都这么好记。啊，对，这是我买的早饭，一起吃吧。哦，我不用了，我吃过了，谢谢。别客气，吃吧。我也吃过了，谢谢。好吧，我啊是咱们社区的负责人，虽然我也才刚刚转正，但是有什么事儿你可以尽管告诉我。小果警官，有什么事儿你也可以跟我说，咱们警民一家亲，小媛让你放心。好。何老师，哎，快来！你们看他啊，我跟你们说，他可是我们社区的两大帅哥之一呢。哇，好帅呀！你说的另外一个，该不会叫 Robin 吧？你都知道，你确定？我确定啊，他叫何初逢，是个很厉害的开锁师。那他来这儿干嘛？上课啊。上课？他不是开锁师吗？一颗心叮叮当叮叮当，碎成片，没人想去捡，像星星坠落到地球上的速度。也许我所期待的那天，你可能不会出现，只好耐心的阴霾逐渐走远。都好，慢慢摸到了。我都明白了，谢谢啊。没事，有什么问题再过来。哎，好的，再见啊。这个天儿怎么一会儿下雨一会儿放晴的，跟男孩子的心情一样捉摸不定。哎，何老师，何老师，哎，过来过来过来，随意。哎，我给你们俩介绍一下，这位呢是我们社区新来的援助律师随意，随意，这位就是何老师何初逢。你好，你好，我是随意。随意，你没事儿的时候可以去他们中古店逛一逛，可好玩了。行，贾小果呢？可能忙去了。我还有事，就先走了。拜拜。贾小果呢？你刚去哪了？上厕所去了。是不是还没有合照啊？我们来照张相吧。一二三，茄子。姐姐今天也要美美的工作哦，我在家里等你哦。不用等了，我们已经回来了。
报。锁门是吧？那我们出门干嘛的？你怎么来了？别把事情闹大，怎么警察都来了？这让我怎么交代？你一声不响就从现场跑了，你知道那边乱成什么样了？你知道我们要交多少违约金给那个主办方吗？你知道我们要演多少场才能弥补这些损失吗？你的艺人正在遭遇人身威胁，你首先想到的竟然是什么违约金？没事就算了啊，算了，你过来。你怎么在这儿？周律师也在吗？周律师不知道我在这儿。我们小月是公众人物，经得起这么折腾吗？我对你处理事情的方法非常不满意，我一定会向周律师投诉你的。现在是有陌生男人闯到小月家里，都已经到这种程度了，还不能报警吗？你懂什么呀？小月是公众人物。公众人物怎么了？公众人物就不能依法保证自己的安全吗？娱乐圈的这点规则，你一个实习生懂吗你？苏小姐。走吧。哎，警官，能不能商量商量？别去公安局了，公众人物。哎，警官。这有事。这些人，他们连事实是怎么回事都不知道，怎么在网上胡说八道呢？这个人真的绝了，说的比我亲眼看见的还真。你看，这就是粉丝的怒火，气死我了，真的，熊熊燃烧的力量，就好像他们在现场一样。那个，你们是怎么确定他一直藏在小月家中没有出来过？很简单，因为我的锁不可能被撬开。哦，是，我们不否认这件事情，可是还有别的证据吗？来，那就让名侦探 Robin 来为你解答吧。星期四，你怎么不做自己 ？OK， 第一，苏小月说过，她是演唱会当天晚上搬进去的，很匆忙，没有时间打扫，但房间却一尘不染。如果想要保持这么干净的话，必须要时刻打扫才行。第二，这个房间这么干燥，浴巾却是湿哒哒的，所以，在我们过来之前，有人洗过澡。啊！这也太恶心了吧！何春风给他开锁是周一，厨房的锁是不可能被打开的。他家住在46楼，现在就只剩下一种可能：在春风给他换锁之前，这个人就已经住进来了。OK， 姑且说你的锁绝对打不开这件事情成立，那就算是必须成立。是。必须成立，可是我们那天把小月家各个角落都搜遍了，没有人啊，他当时躲在哪儿呢？你确定所有地方都看过了吗？他也有可能就藏在我们看得到的地方。
其实一直都躲在床底，等到苏小月离开的时候，他就会从床底爬出来，在艾朵的家里自由地活动，穿他的衣服，还用他的浴巾去洗澡，而且还帮他打扫卫生。吴当时也这个反应。等等，那你们那个时候都已经知道他藏在床底下了，为什么不直接把他揪出来？这不是为了留有悬念吗？你知道，一般名侦探只有在最危险的时候他才会说。我们不是侦探。你说，眼镜什么时候摘下来？现在。戴的还挺晕，还你。我们当时确实有看床底，但什么都没有看到。那个私生饭强行把自己贴在了床底，而且足足贴了半个小时，这已经超过了我们认知的体能极限，所以当时并没有往那方面想。我们下意识地认为我们不会这么做，其他人也不会这么做，从而进入了一种思维误区，也忽略掉了有一种人会为了一己私欲做出一些超乎想象的变态行为。不过这都是现在的推测，尽管不知道他到底藏在哪里，但我们有足够的理由相信他不会离开，而是继续待在那个屋子里面。因为他是私生。没错，艾朵的房间可不是那么好进的，所以他会选择一直待在里面。所以你们才故意提出一起出去吃晚饭，让他以为小月那天晚上会回去，但其实你们把门反锁了，所以在你们过来之前他没有办法从里面开门出去。那为什么你们不早点过去啊，非要等到第二天下午呢？我们跟苏小月确认过，那个时间他有通告，前一天那个私生饭已经见过，一定会非常警觉，绝对不可能再出来活动，所以还不如守株待兔。在苏小月工作的时间，他放松警惕的可能性大很多。但话这么说，他是怎么进去的？苏小月的锁是密码锁吗？密码加指纹。密码锁，总不可能是他的生日吧？这人尽皆知啊。不是。你怎么知道不是？因为他根本没有设置密码。前就形同虚设呀。没错，因为他是个杀手。专杀各种门锁以及保险箱。不过你放心，他很挑的，不是什么锁他都愿意开的。那他是怎么拿到小月的指纹的？你不是侦探吗？你来回答。那就让名侦探 Robin 来为你一一解答。既然他也服完刑了，之后会不会来找你，我们也不是很确定。总之你要小心，保护好自己。这洗手间也太难找了，跟个迷宫似的。你多来几次啊，肯定找得到。不了不了不了，我可是遵纪守法好公民。走吧，厨房，你自己也要多小心一点。去吧。走。小心什么呀？走吧，没事。哎，快点，我快饿死了。天哪，苏小月进去了。什么进去了？这是谣言。现在的爆炸性新闻都是需要让子弹再多飞一会儿。再说当事人在这儿呢。啊，在哪儿？这儿。等等，垃圾桶有吗？哎，这是你们吗？你看竟然被拍到了。所以说嘛，最了解情况的是我们。那到底是怎么回事啊？那新闻上为什么说苏小月进去了呀？人家是报警受到了伤害，要去公安局做笔录，这是正常流程。现在的互联网就是充斥着大量没有调查基础的胡乱猜测和非客观性的情绪性言论。但是阿珍，你可不一样，
要睁大双眼，保持清醒。嗯，我得保持清醒。嗯，服务员，点菜。啊，来啦。哎呀，不过这个小律师就惨了，把自己的当事人弄得满城风雨，估计回去的时候会被他老大骂得狗血淋头。在报警之前就应该想好所有情况下的应对策略和说辞，而不是现在所有人因为你的冲动而陷入被动。这件事情你就不要参与了，作为当事人的粉丝你参与进来不合适。周律师，真的错了吗？这都什么事儿啊？哦，稍等啊。喂，随意。啊，你钥匙落家里了？那要不让何老师去给你开？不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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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还是自己想想办法吧。你确定你 OK 啊？行，那我先挂了啊，拜拜。你想什么呢？你不是我都吃完了？哦。原来中春去秋来淹没了不安，孤独日子停止期待，没什么不可替代，和自己比赛，不想依赖，刚刚释怀，只是室外填不满那片空白，泪水流干做不到直接默认，把孤独当成天分，寻寻觅觅真完整，空一人可越陷越深，却不敢承认我好想谢谢。你们确实挺正规的哈，之前是我误会你们了。不仅仅是误会。误会误会误会。我好想好想穿过整个城市去见你，我好想我好想好想穿过整个城市去见你。怎么了？哦，没什么。谢谢。Thank you.
钱我也给你转过去了。这种锁，很多人6秒就可以打开。哦，不不不，你刚刚顶多用了4秒。好。谢谢你啊。不用。那我……好。那等一下。啊。你方便把手机借我一下吗？我叫何书峰。他家的锁为什么这么轻松就打开了呢？难道跟苏小月的事情一样吗？何处逢，何处相逢。这儿住了快半年了，也没发现什么不对劲的地方。事情不会那么巧吧？而且我也不是小月那种大明星，没人会对我怎么样的。这个房东虽然挺恐怖的，但他人还是挺好的。这些家具啊什么的全都是他新买的，都留给我用了。他好像是因为什么工作的事情要搬到别的地方，所以就把这个房子转租给我。长宽5毫米乘5毫米，镜头直径1毫米，大约是3根头发丝的厚度，高清4K 像素，这可不是市面上随便能够买到的普通摄像头。这是摄像头，而且还是当下技术最为先进的针孔摄像头 PIR。 什么是 PIR？ Passive Infrared 被动红外动作检测器，房间没有人时会保持休眠，一旦检测到动态才会自动开启，所以相当省电，既不需要插电源，也避免了频繁更换电池。但这本来是科研工作者用来记录野生动物活动的技术，现在却……那储存卡呢？这种摄像头通常是采用实时传输信号，也就是说，现场直播。那我这几个月，原来真的有祸不单行这种事。